这便请。楚有文，见过靖王。数次交战，总是破不了伯君。今日得见曾经的伯王，果然是一员猛将。本王感谢伯王以天下苍生为念，愿来我晋。 并肩作战。伯王与前奴营众人初来乍到我晋，一切可好？都好。承蒙晋王收留安顿，在下替众人谢过晋王。伯王愿助我早日终结战事，本王替天下苍生谢过伯王。不敢。在下还有一事相求。请说。 两国之间若有一战，也当是以战逼和。我深信，如若皇位接下来由四殿下继承，两国之间必定能和平共存。对合盟公敌，伯王心中仍是万分挣扎吧。不瞒靖王，确实如此。 本王理解你此时此刻的心情，也知道你仍然放不下你的四弟，也不想让百姓深受战争之苦。若让靖王感到不快，在下道歉。<笑>本王很是高兴，看来世人都看错你了。伯王已死，才让本王。 看清了真正的你，在与你结盟之前，众人皆有疑虑，如今本王却更加认定你才是我要的盟友。<笑>你和你四弟的兄弟情，乃人之常情。如今为了苍生，本王也承诺你，只要楚鬼暴政不在，此战之目的，尽力促成双方和平共存。 晋王心怀天下，在下感佩。这岂是不难？你可知本王为何常与儿子们一同吃饭闲步？是为了时时提醒自己，百姓们和我们一样，需要的不过是一个家。倘若伯王心意已定，则任阵前督伯与川王联手。 共谋大事。另外，本王也算是你的父辈了。来到晋国，偶尔也陪陪我这个老头子，散散步，啊？是。 酒了，酒啊！带着我们上山打个些野味回来，大伙配着吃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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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那就是绝配呀、啊！美死你！醒醒吧，故乡，不知道还回不回得去了。对，我父母的坟，也不知道多久没回去看了，也不知道有生之年，还能不能回去上炷香。我也想带我爹的遗物，回到我从来都没去过的家乡。六，咱不回去了啊，咱们就在这儿，对吧？对，我带大伙回去。我决定和晋王合盟，用流血最少的战争尽快终结楚归暴政乱世之苦，还大伙
桃儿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的本事，你信不过。哦，不不不不，谢谢谢谢，咱们谢，桃儿带咱们回家了。来，桃儿带咱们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咱们敬桃儿一个。来，桃儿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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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们敬桃儿一个。来，好，好，好，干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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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想到你也有和大家玩头狼壶的时候。我跟你住在一块儿，以后你会了解更多的我。哎，头儿，这些捕兽夹你打哪儿弄来的？刚才在山上打猎的时候拿回来的。小的时候跟狼一起长大，常常会看到狼被他所伤，所以见到了就会把它拆了。头儿，你是被狼养大的？嗯，夔州城的狼树山就是我自小长大的地方。好神奇啊，头儿，难怪你身手那么好。哎，那你之前说你还不太会说话的时候教你说话的小女孩，那个小女孩挺特别的，竟然不嫌弃和狼一起长大的孩子，还和你做了朋友。那个小女孩一定也会出捕兽夹了。狼崽，没事了，狼崽。他现在在哪儿啊？他很特别，也很善良，但他已经消失了，不必再去找他。